谢谢主持人，然后感谢大家那个没有去排队等买午餐哦，然后来这边，对，来这边听我讲。好，我接下来会快速的讲一下，介绍一下 Uni 是什么，然后我们为什么我们要投入做这个专案？那这个专案，那它是在做什么的？那我们等下会包含到后面一个跟台湾的网络自由度又有什么关系？对，我们一起把它讲一讲。好，那我们切入正题来，什么是 Uni？ 好，Uni 它就是一个。你把它想的就有点像是那种，我们都讲说，大家不知道那个空气盒子，就是有点像那个 Raspberry Pi 这样一个一个的，然后放在各个地方，然后去侦测那个空气指数的问题。好，那你把 Uni 也想成它就是一个 App，然后它去侦测你当下使用的网络跟当下你在那个国家使用的网络的状况，那它会跑一些检测，然后跑一些报表，简单报表，然后将。你检测的结果回传到 Uni 的基金会去，那 Uni 的基金会就可以去有一个很大的资料库去收集来自于全世界的一些目前网络的状况。对，那至于它什么状况呢？我们在后面再讲。好，那它是怎么做的？其实我们刚刚讲的就是我要怎么知道我在我那个国家的网络是有问题的？好，那它其实是有两条线，一条就是走当地的网络，一条就是走。拓就是我们如果大家知道有用过那个洋葱网络的话，大家就知道它是走一个比较内部的。我知道大家听到洋葱的话，应该想说是暗网类的那一类的。对，那它其实是比较我们会把它讲比较正确名，它是比较属于匿名的网络。对，那它会走这条线跑出去到目的地，然后再走一条是从你现在的此刻网络跑出去，然后比对两个回来的结果是否有没有差异。那有差异的话，再来看是什么问题造成这个差异。好，那这是简单的原理。那他们就是用这样的方式去检测的。好，那他现在目前有超多项目检测，譬如说我们像最左上角，各位左上角那个就是检测 Web 的。那接下来就是检测 Tor 的相关，然后那还有一些像比较常用的像 Facebook，那 Signal 就是就是点端到端加密的一个通讯。那 Telegram 也是，WhatsApp 也是。然后后面这两个是比较偏VPN 的部分，然后还有一些是简单是那个 HTTP 的 header 的部分。那因为知道有些国家的防火墙会去检测每一个封包的那个 header 的部分，那他们也在看这个部分有没有也被做阻挡的问题。好，那接下来就是比较一些其他的一些检测，比如说最右边的就是你可以检测一下那个网络的速度，对，它就这样包含的一个统所有的检测项目这样。好，那我们有刚刚提到，就是检测撒出去，然后我们说它会跑一个名单，那它这是一个完整的流程。它如果从左到右的话，你可以看它的名单的话是由那个 Citizen Lab 去维护的。那 Citizen Lab 是非常有名的一个比较治安的研究室，它是在多伦多大学的底下的一个治安研究室这样子。那他们会 host 一个全球的一个Web List 跟区域型的 Web List，那他们会利用这个名单呢去跑一些治安的方式的去检测。那 Uni 就觉得说，我们不需要再重启炉灶了，那我们就直接拿 Citizen Lab 的名单直接来用，然后再对齐你当地是台湾，你就去render 一次 global 的，再 render 一次TW 的这个 list 这样。好，那就刚我讲了，跑完的检测，它丢回到自己的 Uni Data 去存起来。那后面他在线上也做一个叫 Uni Explorer 的去，你可以直接在线上去看。好，那这是一个完整的一个流程。那我们今天会讲后半段，就是资料我们要去看他做什么。对，等下会提到。好，那 Uni 的话，你可以直接在他的网站上装，那他手机mobile 都可以做，然后桌面版的也可以做，就是桌面版几乎就是所有的 Windows 啊、Mac 啊、Linux 的都可以。好，那Kamelight 的版本也有。那我们通常如果在座各位是 hacker 的话，就是你看到 Kamelight 版本就很高兴。如果家里又有一台 Raspberry Pi，我们就把它装在 Raspberry Pi 里面，然后就可以直接无限制的跑，就跑个 cron job 去定期的去跑它。好，那这台为什么会放这台呢？这台其实我们是跟那个摩利亚台湾，就是魔之公寮合作。我们其实也要放一个检测点在魔之公寮的地方。那我们那时候就在他那个墨子 TW 的 Telegram 上面去号召，说大家有没有
不要用的 Raspberry Pi， 然后就有人捐了一块，这应该是 Raspberry Pi 3的样子。对，那他非常可怜，就是我们还没有买壳给他，也没有散热，所以大家如果去公寮，看到他挂在那边的话，就帮他清一下灰尘。对，那个对，就是我们看，对，我们怕放太好的 Raspberry Pi 会不见啊，所以就是找大家不要，然后丢了又不会觉得可惜的，就暂时先放这样。那我们有留名条在那边啊，后面有放我的名片，就是如果这个缺那个遗嘱是谁，就是对，就是我们就负责一块放在前面讲台的左边，如果下次你们在公寮办活动去看一下摸摸它，或是你们要签个到也可以，对，就是我曾经看过这一台这样。对，好，那你这台呢现在就是在跑 Uni， 那我会定期的远端进去去协助它更新。对，那因为它 Uni 还是定期的会去更新它的那个 App 嘛，那我们还是会进去去帮它做简单的打扫一下，因为怕有时候那个 log 吃太多吃太饱，他自己撑死在那边又不好，所以我们会定期进去观察他是不是还活着这样，或定期帮他重开机一下这样。好，那大概是这样。哦，对，然后刚刚提到他一次跑完要跑大概 3.5 个小时，所以在你在装的时候，他其实是有分很多的区块，你可以去只检验那个项目就好，对，不一定要跑，像他上面有个很大的 run， 那个 run 下去就是跑我们刚前面最前面那个，他会全部都跑一遍，那全部跑完至少要花 3.5 个小时。对，那你可以今天只侦测某一个部分，譬如说你今天到某一个国家，但其实不建议啊，你到那个国家如果你去跑这个话可能会有些风险，这个我都后面会提。那如果你很确定只是在家里在台湾稍微比较自由的地方的话，你可以跑一下，你可以选择某一个项目去侦测一下，看是不是家里的网络的问题呢，还是你的什么样的状况造成的这样。好，那这个就是他跑的画面，他其实就可以就其实就他就在背后运作，然后就去跑一些我刚刚提到那个Citizen Lab 提供的那些名单，然后就这样跑。那它其实后台可以设定说，因为那个 Citizen Lab 的名单一次跑完就是 3.5 个小时，你也可以设定说跑三分钟就好，那看他跑了多少个网站就多少，这次就用时间的方式去限缩他不要跑太多这样子。对，好，那跑完这个就检测报告，他就告诉你说，哦，目前他觉得有哪些网站有异常。对，那有一场他就跳出一个惊叹号，惊叹号他就告诉你说，我是在哪一个区域，然后哪个时间，然后我是用的哪一个 ASN 就是自制网络去跑出来的结果。那他会给你一个简单粗略的报告说，说他发现有可能是 DNS 去阻挡。好，这个我们要讲深一点，就是大家应该都知道，就是我们网络要连到，假设我们连到 Google.com， 我们是会先去问一下 DNS 说。Google.com 这个 domain 是对应到哪个 IP， 然后最后在browser 解析出来 IP 位置之后，再把你的封包丢到那个 IP 过去。对，这是最简单的一个方式去处理。那我们都会讲说 DNS 就是很像就是网络电话，就是网络上的电话簿一样，我要查Google domain 现在是在哪一个位置，对，哪一个窗口，它住在哪里，我们就把它去找查这个动作。好，那这个DNS 呢就尴尬，如果你今天的 DNS 是国家提供的，或是预设用的网络提供的，有可能他会必须接受国家级的指示，告诉你说我要阻挡某些 domain， 然后造成你去解析某些 domain 的时候解析不对。对，那就在台湾前阵子就发生过，可能误挡了那个 WordPress.com 的网址，他们就是用 DNS 的方式去，所以有人说如果你在接家里的网络，家里网络是 HiNet， 然后你 DNS 又没有去改的话，你可能预设就是 HiNet 的 DNS 去读，那HiNet 有可能就是会接收国家级的建议去做这样的更动。好，那有人就说啊，那我把它换成 Google 的就好，换成 Google 就是 8.8.8 或 8.4.4.8 还是 8.8.4 我忘了。好，或者是你是那个 Cloudflare 就 1.1.1 或是 1.0.0.1， 对，或是你喜欢101就是101.01四个101或是9.9.9，这些比较国就是全球的通用的 DNS 比较不会因为某些区域去阻挡，所以有人就说那我就换个 DNS 啊就可以连了。对，所以它这个是比较很简单的，就是 DNS 去阻挡这个动作。那一样它也可以帮你检测出来说是不是因为你在某个区域，然后因为是 DNS 方式去被阻挡。好，那它我刚刚讲完，它跑完之后就有这些格式，那它就会跑就将这些档案上传到它的那个 Unidata 的地方去储存起来。好，那你如果今天在网站上面看，也会看得到，它就是一笔很明确的那个当下的检测资料，这样子就会看得到。好，那我刚刚提到就是那个 Explorer， 它就你在网站上就可以看到，这个是即时的资料，所以你可以依照地区，譬如说像这是台湾的地区，然后时间去看一下目前我们是不是有
比如说我在家上网，突然网站不能连，是我的问题还是大家都一样？你可以上网看一下，是不是全世界的人都，或是全台湾人也有类似的问题？好，那你也可以跟用国家来比较，譬如说像我底下就比较了China 跟 Russia 跟台湾，那黄黄的就是有问题嘛？那你一看就知道，就是这些国家本来就是会去做一些阻挡的动作。那你可以在网络上面看得很清楚。那为什么会这样提呢？其实 Uni 其实我们如果一看 Uni 的官网，他们会常常会释出说此时此刻是哪些国家又突然被阻挡。那通常发生在当地可能有大选期间，那可能不管是前或后都会有这些手脚这样。那有可能就是。突然间针对了某一个网站去阻挡，也会有这样的问题。那比如说，可能东南亚国家比较一些还是政权非常纷乱的地方，那或是比较集权的地方，都会有这些现象。对，那大家有兴趣可以再继续了解。好，那我们来提一下什么是 Unidata。我们刚刚有提到，就是后半段这个右边这边，它就是我上传之后，我要怎么去读那些资料。好，那因为大家都知道做这种即时收取资料的话。你的后台一定要很那个 capacity 要很够，但是这个 Uni 其实它就是一个小小的团队、小小基金会，虽然它 run 了已经12年了，那它有申请到一些资源，譬如说它就直接丢到 Amazon 有一个叫 Open Data 的一个计划，所以它这边在申请了一个简单的 S3， 那它就把所有收集到资料都往 S3 那边去丢。那我们要资料呢，我们就去 S3 上面捞下来。S3 就是那个 Amazon 的服务，那你可以直接从用简单，譬如说你会写 Python， 你就用 Python 的那个 Portal 3去把它拉下来，对，用这样方式直接去取你要的资料。好，那拉下来就一样跟检测资料是一样，那你可能就简单写一个Python 的资料去Python 的 script 去跑。那就包含时间，然后地点，然后就直接跟你要跑的项目，譬如说我们找的是 Web Connectivity 的东西，把它拉下来这样子。好，那我们把资料拉下来的时候，因为这个资料实在非常的多，那我们其实有找很多的方式去让它拉取资料可以快一点，但瓶颈应该是在瓶眼是在频宽，就你家的频宽真的要够大。那你虽然可以开多线程去跑，但是是卡在你家自己的频宽。那如果你自己家的频宽够大，或是你是在学校的学术网络去拉资料，应该我觉得速度都会很快。那譬如说我们像前阵子拉了半年的资料，或是拉好我们讲拉一个月的资料，然后百天百 hour 的话，可能都要花上至少2个小时去才能拉完。对，那就看你的当下的电脑设备也是一个啦 ，CPU 也是一个，然后你的频宽的问题也是一个，然后因为其实这个我们来计算的话，其实没有算很多东西，其实我们只是算次数，那只是拉取资料太过麻烦，除非你要一直重复做同一件事情，还在资料上的话，你可能要至少自己做个快取，然后中间要再有一层自己把资料拉下来之后放在某个地方先存着，否则你每次都要再去 S3 拉到最后，会它其实有稍微的限频啊，所以你还是会卡到频宽这个问题。好，那一样我们。百天的方式抓下来，然后我们去算那个 ASN， 就是我们是从哪一个自制网络出去的计算，然后最后再把它展开，把这些 ASN 展开出来，然后百天百后的方式去展开去计算。好，那另外我们还去那个RIP 上面去取一下最新此时此刻全世界的 ASN 的资讯，大概是目前有哪些是已经被登记的。好，那我们来开始讲。报告好，我们到底发现了什么？好，我们从去年的，我们应该说看了2个 Q， 就是第一季已经结束了，到去年的 Q4 到 Q1， 我们回头来看这半年的资料。那这半年的资料呢，我们总共拉下了1100万笔资料，所以变成我们挖出了11100万笔的观测资料，然后去计算它。那这半年呢，总共有看到了大概50个不重复的。那个网络自制的方式的就是我们有检测到就是不重复的有50组这样子。好，那但是大家知道台湾现在有登记在台湾的自制网络有几组吗？有个概念吗？有个数字吗？好，没有概念。好，台湾登记大概就是465组。那我不确定大家知不知道 ASN 是什么。对， ASN 我可能要不要补充一下。好，我们像
像我们，好，我们来补充一下，就我如果讲错话，等一下可以来科普一下，或是你们现在可以此刻查一下叶森什么好，就是我们现在在连网络，好，假设我们先假设是中华电信，我们家从我们家的数据机啊，然后光纤会先进到中华电信去，中华电信会把你的封包先留着，然后看你是要去哪里，然后假设你今天是要去日本好了，他就看他目前手上的名单有没有对日本比较近的连线。他就丢往那边去。好，那中华电信有可能就自己一个自治区、自治网段在这边。那他要跨到别的国家或是跨到别的区域的时候去交换，所以他有可能会走到交换中心去交换。我可能某个交换中心知道这个数据是要到更远的地方去。那或者是好心一点，就是可能中华电信跟你要去的那个地方有本身就有拉线、拉专线，所以他就直接走过去。所以为什么有人说我在台湾连日本比较快，连新加坡比较快，但是我连到欧洲或是连到美国的某些区域就比较慢。一方面是距离的问题，一方面是有可能你在中间绕了太多的那个自治网络的问题，这也是一个造成。那之前也可能发生过，为什么在某个区域突然间不能连 Facebook 或别的，有可能，然后隔天看报纸说，哦，某个可能不小心工程师在设定这些自治的那个导流的时候导错位置，所以才造成很多的流量被导歪到别的地方。那这有可能都是在这个地方造成的。好，那目前这个地方全世界都会统计说，像此时此刻有哪些是被上架的，哪些是被移除的。那我们的网络是很依赖这种就是大家互相帮忙、互相自治的方式，就是把我的封包丢到我要的那个地点，然后互相的接棒。包含再回来一样也接回来，对，那大概就是这样的一个概念。那我们为什么会觉得这个重要呢？就是回到那个一开始说，我们的讯息有没有可能在某个地方是被动手脚了？那是怎么样的动手脚？那有可能是我们可能就像刚才有很工程师设定错误了，造成这个整个网络的流量都导错位置去了。那有可能就是刻意的，所以这只是我们要调查说，它有点就是一个前哨站，一个讯号，让我们知道说哪个国家此时此刻发生什么事这样子。好，那我们再回到这边，台湾就目前就有465个。那我们刚刚说我们去观察近半年只有观察到不重复的有大概50组。那如果我们把这些资料切到每个月份的话，你可以发现它其实只占已知台湾的注册只有4-7%，也就是说我们几乎有93%到95%之间是我们都还没有被观测到，是我们还没有被发现到它在污泥的 data 里面。好，那我们再去切更新，就是这已经被观察的4-7%里面，有大部分都是中华电信，这其实毋庸置疑，因为中华电信算是用户数最多的，所以很多都是中华电信的。那其他的有可能就是可能来自于其他的网段，有可能来自于有一组是来自于那学术网，我后面会写，不好意思，好，有可能是中华电信的啊，台湾数位串流的啊，台湾基础开发跟台湾学术网络这样去一起协力把这些我们污泥的检测方式去丢回到观测上面。好，那这个可能就是一个简单的名单这样子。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发现什么。好，我们发现在污泥的 data 里面，在台湾这个区块呢，其实只占被观测到的资料只占我们已知的 ASN 只有4-7%，也就是说，讲一点就是污泥的 data 我们不能够反映去说台湾的网络很自由，我们只能讲说中华电信目前还蛮自由的，对，因为资料实在太不多样，所以我们没有办法去。我说，你知道为什么要举证呢？其实我们大家都知道，就是台湾的网络真的体感上真的很自由，体感。但是当有时候我们在国外跟人家朋友说我们台湾真的很自由很好的时候，他们也想说用数据去告诉全世界说台湾的网络真的很自由，但是他们有时候污泥基金会去看说我们的数据没有办法有说服力，那个说服力不够。如果大家都有在做研究，应该都知道这个统计样本或就是这收集的样本真是没有办法包含多样性，就我们整个台湾所有的网络的结果。所以我们希望能够第一步先看一下这个资料收了这么久了，然后我们到底还缺了哪些。那虽然在我们还没有在看资料前，我们都一直鼓励Volunteer 一直帮我们去装那个 Uni 的那个 Pro 去侦测，但是我们发现好像不是资料量的问题，其实资料不够多元的问题。所以可能我们下一步呢就要开始去为什么这样？比如说台湾其实有这些电，比如说三大电信，中华电信、远传、台湾大大，还有就是家里可能你回家之后爸爸妈妈会装那个什么中嘉或 BB 宽频，这个也是另外一个网络。对，你可能那还有一个就是比较第三类，这个比较特殊的网络，那这些我们都没有涵盖在我们资料库里面。所以
好，所以我们是希望去看一下，就刚刚提到，就是我们是体感上的很网络自由，但我们需要用数据去证明我们真的网络是很自由的。所以这块我们是希望能够，所以我们想说，我们应该下一步要来，应该算是教育或者是去推广，说让大家了解说，我们网络这个生态其实是很多样的。那我们需要大家一起来协力，我们去找出更多样的观测的样本出来，这样子。好，那另外就是我们也想要就是去比较其他国家，譬如说我们想要知道，以这样的研究方式，以这样的收集资料来呈现的话，我们是在世界上的哪一个位置？对，那目前其实我们现在这两个 Q 我们其实有做两个版本了，一个就是照上去年的四月去年的 Q4 的那个方式，就是只看台湾。那其实我们现在也有算亚洲区所有的区域，那这资料量又变得很大，顺便我们是去看一下能不能看出其他国家的问题。那当然，我现在大概先透露一下，就其他国家。最主要面临很大问题，就是其他国家的污泥的资料光量就不够，那多样性可能就不用讲，对，所以量不够的话，有一些都低于可能一天都那个都没有办法有说服力的资料，对，所以我们也在想看怎么样把报告弄得比较清楚一点，然后再去给其他我们其他国家其他区域的污泥的伙伴一起去了解这个状况。好，那这边还是要特别感谢一下，其实我这份简报在上礼拜有去那个 TWNAG 的时候讲过一遍，那我有特别的感谢他们。那大家知道那个我这边这张表就是在去年大概12月14号的时候，我那时候不是有说我们去年 Q4 的时候已经有做过一份类似的，那我们那时候就把这个报告去给相关或是觉得有兴趣的人在了解。那 TWNAG 看到我们的报告之后，他们很有兴趣，他就一堆伙伴帮我们就到。他们家里在网络就装上去，然后就帮我们检测，所以我们那个资料量在那一天大概12月14号之后，整个爆量，然后爆量，我们的观测量就变得很多。我们那时候就冲到全世界有排名第八的那个观测排名，那也有惊动到污泥的基金会的人关心说，哎，台湾原来还有这么活跃的一群志工在协助帮忙做那个观测资料，这样，对，所以哦，对，跳下一页，对，所以我们非常感谢TWNAG有帮我们去协助，在场就还有个还蛮多伙伴，TWNAG也听过啊，然后居民也来听一次，对，那非常感谢你们就再来听一次，对，还是你们是要听下一场啊，我讲快一点，好，对，等一下。好，那现在的是要 call volunteer， 对，其实我们现在我们要刚刚就有提到，我们要比较其他亚太地区的数据，那一样就是我们刚刚提到，我们体感上台湾的网络是很自由，但我们必须要有数据去说明说台湾的网络真的很自由，对，所以我必须要花点时间去认识，让请大家去认识说我们还有很多 ASN 是没有被挖掘出来的。那你可以去怎么去检测？你先去看，你先跑一遍，然后它上面会有那个ASN 的资料，那你看。有没有是不在我们上名单上面？那你就我觉得，如果你发现到一个不在我们名单上面，你就装着它一直跑。对，我们就需要你那收集来的资料。对，好。那一部分就是我们刚刚提到，就是最前端大家还知道那个Citizen Lab 提供的那个名单。那个名单其实有点旧，它只停在2017年，而且很多网站其实已经倒站了，或者是已经换名了。或像那个范科学，他中间有改过 domain， 但是他还是留在旧的那个 Citizen Lab 上面的名单上，都没有人去修正它，或去改它，或是去 update 新的我们必须要被观测的 domain 下去。所以我们在这边邀请大家，就是真的帮我们名单的部分也是一个，资料的部分也是一个，然后再挖掘我们没有被观察到的 ASN 也是一个，对，那大概是这样。好，我觉得好像剩8分钟，赶快讲一讲。好，最后还是介绍一下我是谁。好，我是 Tumo， 那我是。现在在开放文化基金会，他刚好是上礼拜前几天满一年，对，我去开放文化基金会一年了。那之前呢，都一直在 Coast Cup 当志工，那一直做到现在。那我觉得之前带过一些新创，对，然后觉得好像差不多可以来回馈社会了，所以我就在前公司离职之后呢，在路上被我们的执行长捡到，所以我现在就在开放文化基金会一起做 open take 的东西。那我的使命就是一定要想办法把那个我们的台湾的open source community 跟我们的那个公民团体一起结合在一起。那我们希望能够努力一点的把这两个团体能够撮合在一起，对，然后一个是在第一线帮忙打拼的公民团体，然后一个是满怀技术的但不知道去哪边发挥的 open source community， 对，然后去把它合在一起，对，那我们希望
结合这两股力量一起来做，对，做有益的事情。好，那还是要介绍那个开放环境音乐做什么？我们关心 open table 就 open source open table open government， 然后还有我们也关心internet freedom 跟 digital right， 然后这是我们的五大核心。好，那我们在做什么呢？如果你今天是有资源、有想法、有 plan， 然后或是想要跟我们一起做什么，但只是你找不到可以合作的 open source community 呢，都直接来找我们，然后我们可以帮你们转介或是 mapping 到合适的community 或是团队来做。对，好，大概就这样。好，谢谢大家，谢谢。好，那各位有问题想问涂抹的吗？请说。你好，想问一下，就是您有提到，就是有看到可能台湾这边有一些，有大概可能是10%左右，4%-7%左右这样的信息本身是没有，就是可能会相当于被 censor 掉。对。就好奇是这些信息本身背后是有什么样的原因吗？就是为什么政府会，或者说为什么这个互联网会有这样子的一个举动，会没有什么一些 pattern？在这个新闻背后，谢谢。好，我不去跟你讲，就是台湾其实你在那个污泥上面看到，不是有一些还是有浅浅的黄黄的那些被遮挡的部分？对，好，我就跟你讲，这大部分都是使用者端的错误，因为他们有可能会装像那个譬如说像那个 AD Block 哈，或者是拍 Hold 这种方式去阻挡 DNS 啊，它阻挡大部分都是广告类的东西，但那个刚好那些被收录在那个 System Lab 的名单里面，所以我。这个其实也是一个障碍，也是一个 bug 的地方，就是我们在台湾其实那你看到有些黄黄的那些被检测是异常的，很大部分都是因为那些人去装了本来就在装阻挡广告的 DNS 这些东西，对，所以我就像我回到刚才讲，我们的资料还是不够多元，对，我们需要还是在找更多元方式，是不是真的就是有一些我们没有被观察到，但我必须跟你讲，就是此时此刻。台湾的网络体感上还是很自由的，对，比较没有我像你案例，我真的没办法举出来，因为我们此刻也在找，真的找不到有问题的地方，对，大概是这样。好，谢谢。